欢迎来到 Sabina 老师说故事。小朋友好，我是 Sabina 老师。你们家里有人会打呼吗？是不是好像打雷一样吵？我们来听听小猪威廉打呼噜的有趣故事。很久很久以前，在一个遥远的村庄里，住着一只调皮捣蛋的小猪，名字叫做威廉。他是一个可爱的小男孩，他有胖胖的肚子，圆圆的大眼睛，看起来忠厚老实的样子，很获得大家的喜爱。但每当到了晚上，月亮高高挂在天空时，村庄里的居民睡得正熟的时候，小猪威廉的打呼声就像打雷一样。咆哮声打破夜晚的宁静，这鼾声不仅惊扰了村庄的居民，甚至连隔壁村庄也能听到。因此，打呼威廉的名号声名远播。天啊，威廉又在打呼了！我的房子好像在地震，这样叫我怎么睡啊？邻居兔子邦尼眼睛红红，满腔运气地躺在自己床上，捂住耳朵，生气地自言自语。于是隔天一早，便跑到了小猪威廉家，对小猪威廉说：威廉，你昨晚又在打呼，大声到我睡不着，这次的声音比以前还要大，这样是要叫我怎么睡觉啊？对不起，我真的无法控制它。小猪威廉无奈地搔了搔头，显然对自己的打呼问题感到相当无力。对呀，我昨晚被你的鼾声惊醒，差点从树上摔下来。猴子阿吉也大声埋怨道：抱歉，我没有想到我的打呼声会这么吓人，可是我自己一点也没有听到。小猪威廉感到非常尴尬，他不希望自己的行为给其他动物带来困扰，因为小猪威廉的震耳欲聋呼声而无法入眠，邻居们常常睡眠不足。不久之后，村庄里的其他居民也受够了小猪威廉的打呼声，他们开始讨论该如何解决这个问题。大家围坐在一起，脑力激荡。也许我们可以给威廉找个安静的地方住，远离村庄，这样就不会再受到他的打呼声困扰了。狐狸先生提出了自己的建议，结果小猪威廉跑去隔壁村庄睡觉，这样的确晚上安静了不少。但是隔天，隔壁村的村长乌龟先生跑过来抗议：小猪威廉好吵，打呼跟打雷一样，我们村子受不了，我叫他回到你们这里来睡觉。看来这项计划失败了，大家再想想还有什么解决办法。河马姐姐又提出一项建议：当威廉睡觉时，我们用大块的棉花堵住威廉的鼻子，这样就会比较安静。结果当天晚上，小猪威廉因为鼻子被棉花塞住，一直打喷嚏，不仅呼声没有变小，还多了打喷嚏的噪音，大家快崩溃了，只好请他把棉花拿掉。结果这个计划又失败了。就在某一天晚上，夜深人静，月亮高高的在天上挂起来，又到了大家就寝的时段。小猪威廉躺在房间，依旧睡得很香很甜，而呼声越来越大声，越强烈。所有动物都因为小猪威廉的呼声无法入眠，于是村民聚集在广场，正准备去找小猪威廉算账。突然间，发现广场旁边的树林里失火了，于是大家赶快一起救火。大象姐姐用鼻子当作水管喷水，鸵鸟哥哥用翅膀沾水，挥动着灭火。其他的村民也都齐心协力的救火，很快的，
森林大火就扑灭了。到了隔天早上，小猪威廉睡眼惺忪地来到广场，准备吃早餐。看到所有的村民都聚在这里，问道：你们大家在这里做什么啊？好热闹哦！多亏了你，威廉，你的打呼声让我们都睡不着，才能及时发现森林大火，要不然烧到村子里就糟糕了。谢谢你，让我们及时逃离危险。狐狸先生感激地拍拍小猪威廉的背，其他动物也纷纷对小猪表达感谢。他们开始意识到，原来小猪威廉的打呼声在这个时候反而成了他们的救命稻草。真是不好意思，我以前没有意识到自己的打呼声也可以成为帮助别人的力量。小猪威廉害羞地低下了头。没关系，威廉，这让我们明白了，你的打呼声的确很困扰大家，但用另一个角度来讲，也提升了大家危机意识，我们更应该珍惜你。兔子邦妮对小猪威廉感激地说道。从那天起，小猪威廉成为村中的英雄，大家开始对他的打呼声心存感激。每当他晚上打呼声响起时，居民们不再生气，反而以它作为一个特殊的旋律，他们一起跳起欢快的舞蹈，笑声在村庄中回荡。从此，小猪威廉明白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独特的价值，即使是一个看似困扰的问题，也可能在某个时刻成为帮助他人的力量。他和村庄的居民建立了更亲密的联系，大家相互扶持，一同度过快乐的每一天。所以，每当听到别人的打呼声时，别生气，把它当成一种奇妙的音乐，提醒大家要团结一心，共同面对生活中的挑战。小朋友，故事讲完了，是不是很有趣呢？记得下次再来听 Sabina 老师说故事。